俺们今儿个真是饿极了呀！幸好屋里还有2包这个双梅红薯面条，炒了个辣椒炒肉，你瞅瞅配着带劲不带劲？哎呀，这真美呀！双梅红薯面条配着辣椒炒肉，吃着真带劲。哎呦，饿回来。吃饱了感觉真好。幸好屋里有2把的双梅红薯面条，要不然这饿的还饿过去了呢。哎呀，带劲家们，贺林市绝对浪费，吃完要吃7分饱。